别的女人，帅差不多。天情人节你不在，我一个人在家，喝酒都没味儿了。你还好意思笑？这么久没见，你还不赶紧回来看看我？你再不回来，我就去找你，然后天天缠着你，天天缠着你陪我过情人节。No， 我现在就要去找你，你等一下。情人节快乐。嗨，今天是我们两个人第一次情人节，所以呢，我要告诉你一个小秘密。其实我妈以前啊找人给我算过一次命，说呢这一生都是顺风顺水，但是感情上呢会有点挫折。说我啊在念大学的时候，我会遇到自己灵魂伴侣，但是两个人呢远隔山海不得相见。在我事业巅峰期的时候呢，我又会遇到自己的一生所爱，哼，但是对方命作桃花。说我啊在许下承诺的那一天，感情会豁然开朗。我仔细这么一想，好像这三个人都是你耶。你看我们两个人在念大学的时候吧，就是有共同爱好的网友，后来呢我们俩在工作上又在画展上面一见如故，最重要的是在我结婚那天，我居然满脑子想的都是你，所以我就逃婚了。你说咱们俩是不是命中注定啊？情人节快乐。Thank you.
怎么还在加班？辛苦了。呀，陪你充个电吧。呀，情人节快乐呀！哎呀，平淡的生活也要有仪式感的嘛。哼，你不会忘了吧？我不要礼物哦。现在站起来，打开窗，呼吸呼吸新鲜空气。舒服一点，这就是最好的礼物了。哎，要不我接你回家，我们回来可以一起做点好吃的，一起聊聊天，看看书，怎么样？好呀，我现在就来哦。接电话，接电话。喂，你接了，有没有想我？不许说不想。那你多说几句，多说几句嘛。你不许嫌我粘人，我好不容易才追到你，我当然想每时每刻都看到你，听到你的声音啊。对了，我今天闯了一个小祸。不过呢，也不是什么大祸，反正我天天闯祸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要是你在啊，你肯定会唠叨我的。但我爸下面那些人呢，他们都不敢讲我。不过呢，我就是喜欢你唠叨我。你要一直唠叨我，直到我再也不闯祸为止。不久不久，也就十万年吧。好不好嘛？好不好？那我们拉钩见证。给我看看你，当然是从头到脚的看呀。头发长长了一些，胡子也没刮干净，快回来吧，我帮你刮。我有件事情想告诉你，你不是一直问我什么时候喜欢上你的吗？我从第一次见你的时候就觉得这个人挺适合当我老公的，然后就把你拉过来当我的合约男友了。什么心机？我这个叫面对爱情主动出击，懂什么？情人节快乐。好久不见，最近过得怎么样？我也想你。
对了，最近我打算买几块地，你帮我想想买哪合适。你说的这几个地方我都不满意，因为我想买的是你的死心塌地。你怎么这么反应？你不觉得好笑吗？我还以为你会喜欢呢。你也觉得土？哎，什么？你听过？你听过怎么不讲给我听啊？我喜欢，只要你说的我都喜欢。那把你的生活都讲给我听吧。昨天看的电影，今天吃的饭，明天的打算，统统讲给我听。反正时间还长着呢。